索儿在后山找了一圈，也没有发现枭鸟的踪迹，正打算往回走，路过小溪流时，忽然传来一阵嬉戏声。索儿上前查看，才发现是魏无羡、聂怀桑、江澄等人。见聂怀桑和魏无羡正在往各自的身上浇水，他忽然玩心大起，躲到一旁的大石后，模仿着蓝忘机的语气，对着魏无羡喊道：“魏婴，云深不知处禁止杀生。”聂怀桑被突然传来的声音吓了一跳，他拉着魏无羡的衣袖，神色有些紧张的道：“魏兄，我刚刚好像听到蓝二公子的声音了，是不是蓝二公子来了？”魏无羡先是愣了一下，随后一口否决道：“绝对不可能，在藏书阁蓝湛可是叫我滚了的，他这个时候绝对不会出现在这里。”对于这一点，魏无羡可以打包票，蓝忘机此时此刻绝对不会出现在这里。江澄瞅了他一眼，对了句：“得了吧，感情你被人叫滚很光荣似的。”我，聂怀桑。魏无羡正准备对回去，随即又传来一声叫喊声，将他的话打断。那人的声音同蓝忘机的声音很是相似，不过若仔细些听，便会发现这人的声音听起来有点像小孩子的小奶音。聂怀桑身子不受控制地抖了抖，观察着四周，他又向魏无羡靠近了一点，道：“魏兄，这是蓝二公子的声音，还是鬼的声音啊？光闻其声，未见其人，也着实是有些怪异。魏兄，要不我们还是回去吧，我忽然感觉这里怪吓人的。”这时聂怀桑又说了句。索儿忍住想笑的冲动，没想到这聂怀桑的胆子这么小，他只是模仿着蓝忘机的语气喊了一声他的名字，人就吓得直打哆嗦，还真是好玩。索儿玩心有点大，他又朝着三人喊了一句：“江澄。”莫名被点名的江澄有点懵，他手里抓着条鱼，打量着四周，皱了下眉，用胳膊碰了下魏无羡道：“魏无羡，你发现了没？此人只喊我们的名字，却不敢露面，你说奇不奇怪？”江澄一眼点醒梦中人，魏无羡朝聂怀桑做了一个噤声的手势，又朝江澄挑了下眉。江澄会意，立即做出一副被人当场抓包后怕的举动。蓝二公子，我们知道错了，我这就把鱼放生啊。说着，他就将手里的鱼丢了出去，并做出一副因害怕而浑身直打哆嗦的样子，立于小溪里。索儿偷偷打望了下江澄，见他一副畏畏缩缩的样子，更是略显得意，心里直狂笑，太好玩了，这一个个的。索儿又道：“竟知错，那就加归300。”索儿躲在大石后，玩心大发，他全然不知就是这么一句话，便让自己露了馅。在索儿说让江澄抄家规这句话的时候，魏无羡已经带着聂怀桑偷偷摸摸地向他的方向潜伏了过去。许久都未得到江澄的回复，索儿好奇地探出头去打望，小溪里哪还有魏无羡、江澄、聂怀桑他们三人的踪影。索儿看着空荡荡的小溪，疑惑道：“奇怪，人呢？”蓝一霄。突然从他身后传来魏无羡的喊叫声，吓得索儿一哆嗦，直接掉进了小溪水里。还未等索儿从水里爬起来，魏无羡便和聂怀桑、江澄二人弯腰捧起水，朝索儿身上泼去。索儿也不生气，随即弯腰捧水泼了回去。一时间，四人玩得不亦乐乎，等到都玩够累了，这才重新抓起鱼来。终于，在接近傍晚的时候，鱼才被魏无羡开膛破肚，架在火上烤了起来。四人围着火堆席地而坐。这时，聂怀桑道：“魏兄，蓝二公子当真叫你滚了？”魏无羡翻了翻鱼，道：“那是当然，你是不知道，蓝湛当时的样子，那实在是太搞笑了。”一想到蓝忘机当时的表情，魏无羡就忍不住想发笑。索儿疑惑道：“羡爸爸，你和爹地在藏书阁是发什么了吗？”他记得今日魏无羡并没有带春宫图进藏书阁，
那就不存在蓝忘机毁书，让魏无羡滚的事。可是现在听魏无羡和聂怀桑二人的谈话，很明显是蓝忘机让魏无羡滚了的，就是不知是因为何了。江澄挥了挥手，道：“肯定是魏无羡做了什么让你爹地生气的事。”魏无羡委屈道：“江澄，这次你可就说错了，这事还真怨不得我。”“那是为啥？”聂怀桑好奇的道：“快说，快说。”索儿不知为何，莫名的感觉后背有些凉，他总感觉这事十有八九同他有关。魏无羡忽然指着索儿道：“还不就是他喽？”江澄和聂怀桑不可思议地盯着索儿，同时问道：“你对你爹地和魏无羡做什么事了？”索儿一愣，摇了摇头，道：“我什么事情也没有做啊。”江澄和聂怀桑互看了一眼，随后相互摇了摇头。江澄又问道：“那你爹地为什么喊魏无羡滚，不喊你滚？你快仔细想想，你做了啥？”聂怀桑摇着扇子，点了点头，表示赞同江澄所说的话，说了句：“着实怪异，我真的啥事也没做啊。”索儿无奈地耸了耸肩，他是真的不知情，抄完家规就走人了，他怎么可能知道？这时魏无羡狂笑道：“哎呦，你们都别问一霄了，他确实不知道后来发生的事情，他要是知道发生了什么，现在早就在藏书阁抄书去了。”魏无羡挥了挥手，示意他们别瞎猜了。聂怀桑不解道：“魏兄，何出此言啊？”他想不通，魏无羡为什么说蓝一霄知道原因，就该在藏书阁抄书去了，实在不解，实在不解。江澄瞥了他一眼，要说就说，打什么哑谜？魏无羡笑眯眯的道：“这个事吧，还真怨不得我，还不是一霄，谁让他字写的跟狗爬似的。蓝湛看了有点不太高兴，我见他神色不太好，就劝解了两句，并提议让一霄多练练字。”江澄道：“还有呢？”魏无羡委屈巴巴道：“谁知蓝湛不领情就算了，还把我也赶出藏书阁了。”聂怀桑道：“魏兄，你这着实是让我想笑。你看哈，明明是索儿气着蓝二公子的，到最后被人叫滚的人反倒是魏兄你。索儿本来在吃瓜的，谁知这瓜落自己身上了，他顿时觉得这瓜不香了。”索儿尴尬地绕了绕头，很不好意思地说了句：“那啥，我就很久都没写字了，这一时写起来多多少少有点生疏，所以才导致字不好看的。”这时魏无羡突然做出了一个噤声的动作，然后从怀里掏出一张黄色的符箓，朝北方的树林里打了过去。紧接着一声不明的鸟叫声传来，众人抬眸就见从林子里飞出4、5只浑身乌黑的鸟。聂怀桑道：“这不是岐山温氏豢养的枭鸟吗？怎么出现在这里啊？”清河聂氏位于岐山脚下的清河镇，居住于不净市，随时可以瞧见岐山温氏所豢养的枭鸟在上空出入。岐山温氏，魏无羡疑惑地问道：“你怎么知道是他们养的？”聂怀桑解释道：“我们清河就在岐山脚下，经常能看到这种鸟飞来飞去的。据说这是岐山温氏用来打探监视用的。”江澄道：“那这鸟飞到云深不知处干嘛？”聂怀桑摇了摇头：“我也不知道，难道他们温氏管天管地，还要管我们听学？”魏无羡等人不知情，索儿可知道，这是岐山温氏用来打探云深不知处阴帖下落的。这时，索儿从功德商城内拿出一张符箓，朝着枭鸟的方向扔去。紧接着，天空一声巨响，噼里啪啦降下几道天雷，率直朝那几只枭鸟劈成去。一阵雷电过后，那几只枭鸟已经死得不能再死，熟得不能再熟了，一落地都碎成渣喽。聂怀桑看着索儿的这一系列操作，震惊的都说不出来话了。连手中的扇子何时掉在了地上都不知情。江澄也是一脸的震惊之色，符箓还能这样玩的吗？聂怀桑后知后觉反应过来后，想到什么，看向索儿，一脸严肃地问道：“一霄，
今日松风水月上突然出现的雷电异象，不出所料也是你小子搞出来的吧？索儿没有过多言语，只是朝他点了点头。江澄一脸佩服地看着索儿说了句：“你小子可以啊。”处理了枭鸟，众人开开心心地吃烤着烤鱼。索儿回去的时候，魏无羡还塞了2条烤鱼给他，美其名曰让他帮忙带给他爹地蓝忘机。索儿看着魏无羡递过来的那2条辣得不行的烤鱼，哭笑不得。这鱼他可不敢拿给蓝忘机，先不说那鱼辣得不行，就冲蓝氏家规云深不知处不可境内杀生这一条，他也不敢把鱼带回去，更别说让蓝忘机吃魏无羡做的鱼了。最后，索儿只好将那2条鱼偷偷送到了云深不知处的善堂，至于哪个倒霉蛋会吃到，就只能听天由命喽。翌日，索儿打着哈欠，无精打采地跟在蓝曦臣和蓝忘机的身后行走着。昨夜他睡得比较晚，今日一到卯时，又就被蓝忘机叫醒了。这时候他是真的没什么精神，